那天我看見你一剎，由心底裏產生的變化，此刻卻是了一幅畫，當中有相識的剎那，那麼多歡喜的福氣，令我不禁愛上你回味。我要永遠與你一起，可否？但這刻都不想太多，原地我也不枉過，唯盼這心得到已經已不錯。但願能放心走向未來，自信拖緊你的手，可以嗎？